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先把这个贴画贴到手上，把这个糖果吃掉。好一个戒指，小金鱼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汽车钥匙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把这个跳跳糖给它倒进去。把这个棒棒糖打开。蘸上这个跳跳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紫色脚丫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车钥匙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西瓜泡泡糖，奶酪棒，奶瓶包浆软糖。